走 PCT 的第24天，今天我们只需要走14英里就可以到一个叫 KOA 的房车营地取我们从家里寄来的包裹了，可以洗热水澡啦。哎呦，披荆斩棘，披荆斩棘啊！想说这儿有水，可是看着小溪都干了，是不是要往上再走走看？哦，沿着上去，哦，哇，一滴一滴的进去了，脚又打泡了。只剩下一口水了，终于看见了护林员小屋。收到从家里寄来的包裹啦，看看里边有什么。这是 Mountain House 盐片、牙膏、鞋子、新袜子、新鞋子。我们的鞋穿了444英里，都底下都磨平了，所以都要换一双新鞋子。在这个小城里的一个餐馆，是墨西哥人开的中餐，他各种各样的都卖，意大利餐、墨西哥餐和中餐都卖，所以在这边吃饭。Wine。 好，回到营地又见到了好多天没见到的老朋友，大家聊天都挺开心的。是走 PCT 的第25天，我们现在在 PCT 的里程445英里左右。今天离开了这个房车营地，今天打算走25英里，中间10英里的地方会到一个小城叫 Aqua Dulce， 那个地方吃一个 brunch， 然后接下来22迈都没有水。所以是一个比较 challenge 的一天。哇，这个很酷哦，穿高速。如果大热天过这儿特别凉快。这个吗？是 wild cucumber， 野花。哦，那个是 California sagebrush。这就是我们一路上看到的植物 yucca。
water. 这一大片都是那个 poodle dog bush， 沾到皮肤上，皮肤就会溃烂的那种。Yeah, there's like 20 sites there. There might be possible. 第一次可以好好的坐在这个 picnic table 旁边做饭吃，吃晚饭。昨天半夜11点的时候，一阵枪响，旁边这两个 hiker 就收拾包裹赶紧跑了，我们还是留下来了。今天早上到处看起来这么 peaceful， 马上出太阳。今天是走 PCT 的第27天。这两天我们每天都走28英里 ，Steady 觉得有点累了。昨天晚上呢，我们住在一个营地，结果半夜11点的时候，突然听到很长一阵段时间的枪响，旁边的两个 hiker， 他们两个就决定赶紧收拾帐篷走。那我们因为太困了，也就不管他了。所以今天早上起来到处还挺安静的，所以我们还活着。今天我们打算先走将近20英里到一个小镇叫 Hiker Town， 然后从那个小镇开始呢，就是很长的一段沙漠地区，又很热，所以很多 Hiker 都会从那里开始晚上徒步，所以我们到时候再决定看怎么办。到了两边都是这种青青的草，我有一个 hiking 的朋友告诉我说，这种草是可以吃的，可以做成沙拉吃。实在没吃的，也可以用这个。这一片还是火烧区，但是你看地上的鲜花都开得挺好的。500英里 500 Wow. You okay? Bump your head.这个地方的雪原要在地底下，要趴着才可以。有一瓶吗？哦，还不错。哎，我好，里边好多。很脏。很脏，对，要 filter。filter 好像。好吧。这个水里边太多杂质了，我们先要用这个布给它先过滤一道，到时候再用那个 filter 来过滤。第二次过滤就可以喝了，味道怎么样？挺好的。超过90度了，还要爬山，好热呀、啊！